比赛开始，每一组学生拢相当认真，要做因的机器人。台南市2020年度智慧城市 AI 机器人创意竞赛，就伫咧24日正式登场。比赛现场有超过300位学生做伙参加。过程中经过一次搁一次的修改，将机器人的操作调整到上好，就是希望会当伫比赛中争取佳绩。市长王伟特嘛特别来到现场为选手加油。要访问小朋友，有没有访问？问一下他们，这个要问一下小朋友问几个问题这件事。有，我们有先来补吗？我们有先来了。参与这届比赛学生来自台湾各个城市，参像是台东、金门、马祖等等，可见 AI 科技是无限制所在的。之前在上电脑课时啊，我们常常就是会写程式那样子，然后老师觉得我们可能很有潜力，所以带我们来练习。然后因为我们对这方面也蛮有兴趣的，所以对之前都有参加练习过，还有参加过这种类似的比赛。我们谈的是110年度智慧城市的这个智慧机器人的竞赛哦，来自非常非常多的现场，大概有300多位小朋友哦，有来自金门、马祖、台东外岛的外县市的，还有我们比较偏乡的左镇，就证明了我们这个智慧城市的教育还有我们机器人，还有一些 AI 科技是无远弗届的，没有什么城乡的区别，只有努不努力、学不学习。透过网络，你可以获得很多新的知识。所以说不管是你来自比较偏乡或来自外岛的同学，都能来参加我们的比赛。那很欢迎大家一起来，能够共同体验 AI 的新时代来临。创新来自思考。机器人的比赛就是运用资讯科技、所有的知识来思考安怎解决问题，借此激发学生的创意发想，让生活变了更好。也期待有更多人参与，让社会愈来愈便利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